宾士的 CLA 四门轿跑是让非常多车迷喜欢的一款，在这个集聚当中非常独树一格的四门轿跑车。那现在它已经推出第二代车型，同时它的衍生车型 Shooting Brake， 我们简称 SBR， 就是我身后的这一台猎跑。 Shooting Brake 其实是指英国在早年呢，他们会有一些客制化的车型，可以让他们把打猎的工具放在行李箱里面，所以呢就会有一个 Shooting Brake 猎跑的名词出现。今天来到我身边的这部 CLA Shooting Brake 是全新的第二代大改款车型，我们今天要试驾的这一款是属于一个中阶高性能版。那大家可以看到，它的造型其实真的非常非常好看哦，尤其是车尾这个往后延伸的线条，整个车身尺寸呢，其实比前一代略高略宽，那主要是为了改善乘坐空间。包括这尾灯的设计啊，整个感觉非常的科技，最大的功能性就在于说它有这种非常宽阔的行李箱空间，这种斜背式的设计让你要放一些行李的时候更方便。后座有这个所谓424分离放倒功能，要让你在空间的利用会更加多元。它这个天花板也有做一个内凹的设计，所以现在坐起来其实头不会那么容易顶到车顶，然后后座空间也还可以，只是呢它的椅背还是比较挺直。那我们现在进来车室哦， CLA 35 Shooting Brake 其实等于是目前全车系当中的中高阶性能版本。既然它是中高阶版本哦，所以它的配备其实等级都蛮高的。嘿，宾士。是的，你说。这一部 CLA 35 Shooting Brake 其实它的机械结构基本上是跟 A35 一样的，也就是 2.0 直列四缸涡轮增压引擎，配上四轮驱动。那 A35 让我的印象非常好，有一个重点就是说它整个平衡性非常高，跟过往的 A45 比起来啊，这个35系列的引擎真的非常的。虽然低速还是有一些迟滞现象，毕竟它是一颗大涡轮。我们现在直接进入到进阶运动模式，然后稍微提升速度，整个吹速起来它不会让你觉得非常的毛躁，整体是一种非常平顺跟舒服的感觉。像我刚通过一个发夹弯，会觉得说它车身的动向比起 A35 由于是先天条件的限制，所以它没有办法那么敏锐。旅行车式的这种车厢结构啊，其实你车身的重心转移跟惯性一定比较大一点。那除此之外，我觉得它跟 A35 不会有太大的差异，你只要去习惯这样的车身摆动，基本上它的动态表现还是非常强悍的。尤其它配置的这种 4MATIC 四轮驱动系统，在弯中就算你遭遇到抓地力比较差的路面，你还是可以很早就给油出弯。但是不能免俗哦，像这种 AMG 的车款，它的悬吊调到最强韧的时候，行进不平路面的时候，还是有一些比较坚硬的弹跳感。总结来说，就是你追求生活品味，想要你的车看起来非常有型，那同时你又偶尔会想要跑一跑，希望车子够快，然后有一些操控性，你在假日啊接载家人或小孩，甚至要载一大堆行李的时候，它又同时能够兼顾。目前这一台35它的售价是276万，不算非常高，但也不低啊，毕竟是宾士，我必须用宾士的标准去要求它，就是以这个价位啊，这么有型的外观啊，跟这么高档这么多高档的配备，我希望它整体可以更精致更扎实，要不然在整个动态表现来讲，我觉得它没有太大的问题。
以目前来讲，宾士这一台全新的 CLA Shooting Breaker 在市场上就是独一无二。如果你喜欢这种类旅行车的外观，有很不错的性能跟操控，那我觉得这是目前市场上唯一的选择。